嗱，呢度圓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着晒火。搞錯啊！嗱，呢棟咁樣着晒火啦，已經下邊。冇人咁警衝，冇警衝嘅成棟大廈。喂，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工地嗰啲。成棟大廈冇警鐘，搞錯啊！真係，着緊火咯喎，滴緊。火燭啊喂！哇！喂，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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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高度重视，第一时间了解火灾救援和人员伤亡等情况，指示中央政府驻香港联络办负责人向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转达他对遇难人员和殉职的消防员的哀悼，对遇难者家属和受灾人员的慰问，要求中央港澳办、中央政府驻香港联络办支持香港特区政府全力以赴扑灭火灾，想方设法做好人员搜救、伤员救治、善后安抚等工作。有关部门和地方提供必要援助，努力把火灾伤亡损失降到最低。香港特区政府已启动应急救援机制，中央政府驻香港联络办已成立应急专班，与特区政府密切沟通，全力支持做好救援工作。目前相关工作正在进行中。下面来看时政要闻。